已到出发时间，请联系乘客确认上车时间。你好，9181。在哪里？这儿。前面。在前。快一个小时没有接单了，就是快12点了，就早高峰连续接了好多单。就是在这个巷子里面上个厕所，在车里休息一下。但群里面现在都在聊啥呢？好哥，等了半个小时没有单子，把一口叫打开，碰是给那个单子。这会儿好像都没有单了，太坑了。又来单了，刚好到家附近，中午回去顺便吃个饭，看小梦做的啥。人呢？给俺做啥饭？啊？做啥饭呢？蒸的滋卷，咸和面。用的是开水。先用开水烫一下嘛，然后再用温水和面。滋卷的面要和的软一点，就跟饺子皮儿差不多就可以了。面揉好了，醒20分钟。切点韭菜，再切点粉条，再倒点鸡蛋，你这揉面的手艺还可以啊，练出来。这么薄，薄如纸。哇，感觉一会儿会很好吃。你又不是没吃过。好久都没吃过你做的呀，这还讲究手法呢。这样捏不上，用点劲儿呀。不是，面可能有点干。锅已经开了，赶紧上锅蒸。封个口，两边要封，捏一下。快快，我给你开锅。大概蒸多久？15分钟。咦，这个花开了，还挺漂亮啊。专门给你买的，这什么风信子。漂亮吧？嗯，我都闻到香味了。熟了没有？肯定熟了，肯定熟了。哇，太香了！吃饭，吃饭。太饿了，让我赶紧吃一个。嗯，哎呀，媚哼，真的相当媚。怎么样，味道？太好吃了！哎呀，我感觉我把这全部能一个人吃完，唯一就感觉你做的有点少了。一盘还不够你吃。你一个不吃吗？我吃一个就饱了。嗯，我感觉你儿子这两天写作业不在状态，每天写作业都一两钟，什么都不回。哎，你可能练习册对他来说有点难度。现在才一年级嘛，让他好好玩就行了。我就是让他好好玩呀，每天4点把他接回来，带他去公园玩，玩到天黑回来，然后才写作业。就感觉作业有点太多了。就有的家长还觉得一本练习册不够，在群里还问大家有没有组团，再买一本练习册。真太卷了。我发现就早高峰单量还可以，一到10点11点就彻底平了。那前几天不是还可以吗？有时候好，有时候不行吗？中午也还可以。反正刚那会儿空了快一个小时了，没接到单。
我不吃了，这全是你的。不是，切开吧，咱一人一半。我吃饱了，你吃吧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再见。